在今天节目当中，要为你介绍的是曾建豪建筑师，委托他设计的屋主呢，希望居家空间设计简单，但是公共空间可以串联，让全家人的感情更圆满。今天我们要看到的是一对新婚夫妻的家，大约年届34岁的年轻夫妇，目前已经有了一个可爱的小 baby， 并将全家人定居的住所选在位于竹北的电梯大楼新城屋。男主人从事生化科技产业，女主人则是老师，对于空间设计的需求期望以简单舒适为主，但要求把家人能一起相处的空间规划到最大，让全家人回家后都能够自在地随着空间互动，相互凝聚情感。这个家的话，就是我想营造的，就是一进门就是让人家觉得放松，就是很舒服的感觉。那像我的话，我比较喜欢是就是比较干净，比较喜欢比较白净的那种感觉，所以当时就是跟设计师有这样子的沟通。冷调，我希望它是温馨的，然后我希望在收纳空间是有的。那我们就会希望会有一个是大家可以聚餐的地方，就可以披萨就放这边，饮料就放那边，然后到时候我们就在这边取用啊，然后到时候就是一堆人坐在这边聊天，然后会取用或者一起去沙发上看电视。我先生希望我们的主卧是非常的宽广辽阔，因为他觉得这样会有一个放松的功能。因为其实我是喜欢比较大，比较开阔的空间，所以说就在洗澡或干嘛的时候，就除了看一下窗外之外，也会知道，也会看到说，哎，就是房间的话，就是整个延伸的，会觉得说这整个空间是非常大的。其实要找设计师，其实犹豫很久，因为其实房间有非常多的设计师。那我去拜访过不同的设计师，感觉上他们就是比较商业，会觉得说他们并不是真的想帮你设计住一个你想住的家，而他只是想要赚你的钱，那这种感觉基本上就不是很好，所以当时找了蛮多，后来就找了曾建豪设计师。那曾建豪设计师的话，他算是一个比较诚恳，然后感觉上是比较跟学问非常不错的那个设计师，所以你跟他互动之中，你会觉得说你会想跟他就是共同就是去设计，他有心就是。跟我就是共同设计出一个就是以人为本的家庭。英国伦敦大学建筑硕士，也曾任成功大学建筑系兼任讲师，不定义空间风格，认为打造自己家的味道就是最精彩的风格设计。如何将家的场域顺畅串联，打造会呼吸的居住空间，成为他对室内设计的坚持。他是风味之家的建筑者。很多人会问我说，哎，曾建豪，你设计有什么样的风格？但是我其实会跟他们讲说，我会依照你们的个性，依照你们的需求，然后可能可以创造出来属于你们自己理想的家、理想的空间的风格。那这是我比较想要打做的一个方式。室内设计其实是需要很多理性与感性的一个磨合的一个方式，设计师如何把它实现，然后但是要结合一些艺术美感，然后同时能把屋主的需求能把它整个融汇进来，那其实是我设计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重点。在这个设计案中，设计师要如何表现设计灵感呢？屋主在竹科这边工作，平常的生活压力其实是非常大的，所以我们在风格上虽然没有说特别的一个什么样风格，但是我们利用材质还有空间的一个流动串联的一个概念，然后让达成说屋主他怎么样来放松在这个空间里面。在材质方面呢，木头的运用上，还有地板的木头的运用上，去结合一些深色的铁件的感觉，然后还有一些清水墙的感觉，
让这个整体搭配起来，虽然说有一些冷跟热的冲突，但实际上它还是一个很温暖的空间。关于颜色方面呢，其实我们利用了比较大地的颜色，例如说木头色，然后水泥色，还有说比较像咖啡黑的颜色，像这种比较有浅到深的颜色，然后但是它又带有温暖的感觉。在动线的安排上呢，其实我们的设计想法是希望说它是有一种流动，然后串联，然后一个引导的作用。所以我们从玄关到客厅到餐厅到书房，其实是利用这种概念，然后很像人在呼吸一样，是一个很顺畅的一个感觉，把它带在整个空间里面。如何让公共空间成为家人最享受的地方？厨房的吧台一路延伸成 L 字形，很长哎。对啊，如中，这个是也是我们这个家的一个设计的重点。因为从门口一进来，其实就看到这个吧台，然后延伸到这个客厅的空间，甚至有点引导到后面的这个其他的空间。那我们当初在设计这个吧台的时候，其实有一个重点，就是说，因为原本妈妈的这个厨房其实是在关在这个里面的，所以只有到这边而已。对，只有到那边。哦，说小小的阴暗区的，感觉很封闭，好像妈妈在里面做菜，其实是很可怜。好委屈哦。对，那我那时候就想说，把这个吧台延伸出来，然后有一个台面，那跟客厅虽然说离得比较近，那但是其实它是有一些互动的可能性。就好像说妈妈如果在里面做菜，那以后小朋友长大一点可以在这边写功课，那爸爸甚至在这边看电视啊或者看杂志，那其实这个空间互动的感觉其实就可以把它串联起来。而且我觉得你其实也区隔了我们这个餐厅或是厨房跟我们的客厅的区域，也用天花板的方式。对，我们天花板这个木头的天花板其实是在这整个空间里面唯一的木头天花板。那它虽然是一个开放的空间，但是利用这个天花板的这个界定，然后把这个厨房跟吧台这个区域把它界定出来，所以它又是厨房又是餐厅，也算是客厅的一部分哦。对，因为通常是两个人在吃便当嘛，或者是外食，或者是有时候自己做简单的食物，那我们就会坐在中岛上用餐。那我觉得配合的灯光还有一个很开阔的视野，因为它是可以延伸到高速公路的街景。那我会觉得那种尤其是在夕阳西下的时候，我会觉得哎，那是一种很舒服很自在的感觉。对我来说，就是使用的材质是需要说让人家放松的，是需要是能用天然的素材。当初会喜欢清水膜，会喜欢木头的材质，是因为这些材质可以就是比较大地的颜色，会让人觉得比较放松。是不是这个家所使用的材质是比较天然的味道？我会觉得回到家会有放松舒服的味道。对，他想要回家是非常放松，然后很自然的一个家的感觉。所以我们在材质的设定上用了木头，然后用了白色的墙面，那当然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是清水墙，那这是屋主先生他非常喜欢的。因为清水膜这个色调它是属于比较冷的，所以当初也是花了蛮多的时间去说服太太。我会担心这个家太冷调，那以后如果我们有小朋友，我觉得对小朋友的发展而言，一个很冷调的家对小孩发展不好，所以那时候其实我会觉得我很紧张这样子的设计。我的担心跟我先生的坚持其实是会有冲突的，可是曾建豪设计师他用他的专业去做我的担心。比如说他就把清水膜结合木质，然后他找了一些材质让整个质感不会那么的冷调，然后甚至他在小孩房他把那个就是木板的颜色搭配的颜色是彩色的。那我觉得在这部分就是当整个家完成之后，我觉得我是很放心而且很满意的。走入这个家，映入眼帘的是右边宽广又舒适的中岛吧台。走在吧台上望着远方的风景，即使是再疲累的时候也能放松。从鞋柜延伸的低矮柜体串联了厨房到书房的动线，简单的清水墙搭配温暖的木质家具以及地板，简单与温暖是这个家最好的宝藏。厨
从我们书房那边架高，那到主卧这个区其实又更架高，这个凹下去的空间其实可以当成小朋友在这边阅读，然后跟小朋友互动的一个空间。这个浴室呢，它有点半开放，其实一方面也是希望说它的光线能有更多的光线能够透进去。